哇！我跟你讲，听你唱歌，我要郑重的跟大家宣布。哎，不要这样，不用这样，太好听了哇！啊、真的，你发现你根本没有存在的价值，只能帮他开车而已，对不对？我跟你讲，好回部落，快点！为了你，我直接在台东开 Uber 了。